范冰冰下落不明，其母美国处理公事，不知何时回。在几天前，有人发布一个视频，说自己在美国经常遇到范冰冰和李晨，爆料说他们即将启程回国。但是这些天范冰冰并没有出现在中国内地，也没有看到她的任何行程消息。当时爆料人还说范冰冰和李晨在美国赌博，输掉1200万美元。后来，美国剧组方面的工作人员还原了真实情况，他们一分钱都没有赌博，李晨负责发牌也仅仅是剧情需要。据港媒报道说，范冰冰无故缺席原本定在北京举办的晚宴，她下落不明，记者也联系不到范冰冰本人。很多网友猜测说，是不是潜逃美国躲避崔永元了？其实大家都误会了，崔永元针对的不是范冰冰，而是刘震云和冯小刚，范冰冰是被意外卷进来的。对此美国逃亡的说法，范冰冰母亲做出了解释。范冰冰母亲告诉记者，女儿滞留在美国是处理公事，对于回国时间她也不知道具体日子。对于其他事情，范冰冰母亲没有做过多的解释和回应。不过范冰冰的爸爸和经纪人都保持沉默，没有说明滞留美国的原因。咱们说句良心话和公道话，小崔和刘震云冯小刚有仇恨，不应该转嫁在范冰冰的身上。即使调查税务问题，也应该去查一查冯小刚和刘震云，特别是冯导在美国的别墅豪宅。希望范冰冰可以度过这次危机，逢凶化吉。